星具俊晔在今年三月娶回了20年前的旧爱大 S， 而他近日登上《刘 Chris on the Block》时，也首度公开了两人的婚纱照，以及夫妻俩在无名指刺上婚戒的照片。只见照片中，大 S 穿着纯白色的露肩礼服，一脸娇羞的依偎在身穿帅气西装的具俊晔身旁。超甜蜜的合照也让韩国网友们看到后纷纷惊呼：“哥哥好帅，姐姐也好漂亮。”徐熙媛说是20几岁，我也相信啊。此外，当年节目组也将两人从1998年热恋到隔年分手，已经20年后再相遇的故事制作成了影片播放。特别的是，节目组还以那些年作为背景音乐，让许多网友看到后纷纷感动，表示这个影片真的太好哭了吧，制作组好用心，两人要一直幸福下去哦。